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小光的 Roba 厕所塔房，我们又回来啦。今天呢，应该不要说今天啊，我们昨天啊，见证了这个量子摄影师的失败啊，多亏了我可爱的妹妹，还有这两位徒弟啊。今天有一个徒弟明天要上班，所以没有办法到场哦。那很多人呢就说：“哎呀，小光，这样不公平啊！你们妹妹那边呢，四个人打一个人啊，你这样子让量子摄影机啊，感觉很不公平。”其实没有不公平啊，我有说啦，这个我一个人打的是一个人难度啊，他们打的是四人难度啊。那时候出现100亿的血量的这只怪物，在我这边只有大概15到20亿而已啊。那打到最后呢，我再猜啊，打到最后的最后，肯定量子是会撑不住的啊。我最多也只能召唤15只嘛，对不对？如果我再这样打个2-3个小时啊，我们就这样争夺2-3个小时，最后还会是这些催眠流的人赢啊！而且这催眠流是我发现的啊，各位，是我给他们这个建议，然后他们放的，所以大家不要觉得啊，他们不公平啊！甚至连这个 PVP 还是我提起的，说哎，你们要不要跟我 PVP 看看啊？他们说好啊，然后就没想到就发现了这个可怕的。不能算 bug， 可怕的这个超强能力啊！我们这边啊，小光要来对这个黄金时钟献上一个大大的一鞠躬啊！啊，抱歉啊，你是最棒的，好不好？你并没有被削弱，为什么放在这边？我的机卡哇看起来超荧光的，我站这边好了，有光害。好哦，这边再重新道歉是啊，抱歉啊，我们这个。未来时钟人，黄金未来时钟人，你们没有被削弱，你们变超强啊！那今天呢，就是要验证我们上次说的哦。我们上次说，如果我们这四个人呢，或五个人去挑战，好、哦，用全部都是催眠大队，哇，这个无尽模式到底能打进几波呢？哦，大家可以在下方下注啊！你们猜我们可以打到第几波啊？那、哦、我这边顺带一提啊，我跟你讲，作者绝对没有这么的好心啊，他不会说啊，全部都用催眠，不然这样子我们看无尽模式早就999波了。那肯定呢有塞一些完全不会被催眠的角色，所以呢，待会啊我会放这个极限时钟，然后大概放个5-6只吧。那我的未来时钟人大概会平均在分发在旁边哦。那我还带一只首席啊，真的关键时刻哦，这打不赢他，我就把他传回家，让他再重新一次啊。对，我们今天不带量子啊，这样子比较公平。好啦，那今天呢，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两位可爱的妹子啊。对，其实这边有3个妹子，你们猜哪2个是妹子啊？啊，中间这个妹子我就直接送分啦，这是我妹妹，我可爱的妹妹，妹妹安安。大家好。是我可爱的妹妹，这不是我的尾声哦。哎，对，我有出一个女生系列啊啊，这个反响其实蛮2极的。有人说叫我继续出，有人说比较喜欢的男生哦。那你们猜左边的这个是妹子呢，还是右边这个是妹子？好吧，我们进去再开始啦。好啦，那我们大家在下方下注哦。你们觉得我们这四个人呢？啊，他们就只有带这个黄金，他们没有带黄金，他们只有未来时钟人，3个人都只有未来时钟人哦。然后等一下呢，我们的战术就是这样的、啊，让他们先去摆这个，我们的这个乌萨奇先不要动啊、哦，我们这边让这个乌萨奇啊，我们这三个人呢，让他们去摆圣诞前塔，然后我们就慢慢浓，然后让他们前浓完之后呢，开始无脑的放这个未来时钟人啊，然后我这边就是中间的区域就交由我来放，然后我会放一只泰坦粉丝，大家觉得能打到第几波啊、哦？下方下注，今天的影片只要达到8888观看或450个喜欢，那我们影片最后再告诉大家我们要抽什么。好啦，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咯，那大家记得猜一下到底哪一个才是真的女生，他们等一下就会开麦了。好 ，Let's go。好啦，各位，我们进来啦。那进来的第一波呢，我们很简单，都是要先自动跳过的、哦，哎，让他们先去摆他们的圣诞前塔。那我呢，哦，就先。没错，我先把我的钱弄到500呢，把我的猎鹰机泰坦猎鹰机放出来，先帮他们打，然后等他们钱有500的时候，请先帮我放个迷音电视人，哦，或者是大风扇人都可以，帮我摆一下前期啊，啊，那几只就不理他了，啊，那个绿光摄影师白远了、啊，没关系，你就先放那里吧，哦，那大家你等一下听哦，其他人讲话，哎，有一个男生到底是哪一个啊？你们猜猜看。啊，到底是那个可爱的乌萨奇呢，还是那个？对对，你听到那个男生的声音了吗？没错，那个男生的声音到底是谁呢？哦，我们已经第5波嘞，兄弟们，真的不帮个忙吗？我这个位置需要个这个位置吗？我这个位置放个名，这里，对，我需要名音电视人啊、哦。我的这个机器人，他虽然现在看起来好像很厉害，但是等一下就不厉害了。
OK 啊，我们两倍速是一开始就放这个未来时钟人哦。好，在催眠流现在还不会用到，没关系，我们先挡前期啊。啊，各位，那等一下呢，我们摆了差不多之后，我们就会开始加快速度啦。对，因为我们现在呢，这个先让他们浓一下。OK， 那我们现在第九波哦，速度很快，两倍速就是这么舒服哦。到第九波之后，我的泰坦列表机至少应该快要6000块了。有了，有了，有了。现在前面跳20波对他们是好处，对我不是很好啊。对我这种只能一波30秒等一波的，比较不吃香。OK， 哦，第10波的王出现了，轻轻松松融化了。OK， 我们先升级一只这个列表机啊，啊，接下来让我们的钱慢慢的浓上来。现在第11波，看他们，哇，他们升很快，很专心的在升他们的钱塔，不愧是我的徒弟啊，真的不愧是我教出来的孩子们，哎呦，我教的孩子。这是我妹妹是我的大师妹，大师姐啦，大师姐。然后，那这两个是我的师弟师妹吗？哦，对，是你的师弟师妹。哇塞，我们这家传三代是不是？师弟师妹好。而且你大家看，我这边有一只吉卡，完这边还有一只哈，你看完了，出，这不就绕忒了吗？这大家知道哪一个是女生，哪一个是男生呢？刚那个哈的声音就是我们的另外一个妹子啊，我们叫九烟啊，这个她竟然用跟我同样的可爱的这个吉卡哇系列，我们的好家族啊啊！我终于有一个伙伴哦，这里光害好大哦，我眼睛好瞎哦，我没有办法一直看着我的吉卡哇太久。各位，爆了，我先关一下关。需要升级，需要升级。可以。快帮忙，快帮忙！哦呦呦，有催眠成功。哦，催眠流不愧是催眠流啊。OK， 我先暂时关掉这个自动跳过啊，不然要出事了。先关一下自动跳过，兄弟，好像有人没关到。哦，让我来控制啊。等一下，对，你们一个人按跳过就好，一个人按个跳过。那妹妹按跳过，然后其他人不要按，那交给我来，对，交给我来控制。好危险哦，差点出事。OK， 哦，催眠流用三只眼能催眠，催眠，我嘴巴还有点打结。OK， 20波通常都要升满了，哎，是谁没升满这个啊？乌萨奇，你在干什么？乌萨奇，你好。乌萨奇为什么没升满？通常20波啊，基本上这个圣诞前塔是要升满的、啊。好，这是我给他们的一个功课啊，想办法让他们在20波升满啊。我们乌萨奇显然只有50分，然后罚他乌亚一哈20遍哦。乌亚一哈，糟糕，可能观众朋友看吉卡，我可能听不太懂。开始喽，我们的时钟军团，等一下，这三只时钟有点离我太近了。这边。对，这三只时钟，这三只时钟，等一下给我。对，我这边等一下要摆好康的啊。那我先卖掉了。哎，不用，这两只应该可以啊啊啊！对，应该可以吧？可以吗？应该可以吧？我看看啊，我现在前台也满了、哦。我们先摆一只啊、我会先摆一只首席在这个位置，让大家都吃得到啊、哦。先开始无脑升我的首席啊！那各位这个黄金伙伴们。开始召唤的啊，不是黄金伙伴，未来伙伴们开始召唤你们的未来伙伴啊，让我们这个地图占满了这个未来时钟人啊。OK， 那我们这边目前升级我的首领啊，对，有跳过，可以，现在可以自动跳过了。现在20波，我们大家前塔起来了，就不用怕前塔的问题了。那今天我就是专心升我的首席。只要我的首席碰到的地方呢，啊，所有人都会加这个攻击的位置，我看一下攻击的这个射程啊，距离可以加到15啊。我先把你们升满，升满之后我再开始召唤我的好康的。我等一下要把这个极限时钟摆出来啊，我先摆好了，没关系，反正怕卡位置，我先放个几只啊，一只、两只、三只、四只。OK， 4只，然后这边再放一只，5只。这边怎么放？哦，有了。他不听。让我放出来。不听话。对，他不听话，5只。OK， 然后最多再放一只，6只啊，这个位置可以吗？这边还能放吗？
亲爱的，让我放一下。啊啊啊啊！他不听话。哎、啊，这里可以，好好好，就这样。然后我们中间呢，塞一个 DJ 电视啊，乌萨奇挡到了。啊，来塞完 DJ 电视之后，你看，哇，全部都吃到了。那我觉得这个极限时钟跟我们的这个黄金未来时钟其实是要做一个平衡哦。我这边是不是应该再放只？好，有，我这边放只个泰坦电风扇人。好、啊，现在已经29波了。那我看一下我这边未来 ，OK， 我这边的首领时钟升满了。好，你们点下我的首领时钟，看到那个黄色的区域没有？那个黄色的区域就是你们放着的单位呢，全部都可以加射程15%。OK， 那其实你们也不需要加 DJ 电视啊，因为我们是要走催眠柳啊。啊，我的这个极限时钟是防范于未然啊，如果万一真的出现那种。没有办法催眠的角色，至少我们还可以靠他来攻击啊。OK， 那我们接下来摆我们的黄金未来时钟人啊。黄金未来时钟放这一个、两个、三个，我现在有14个，还可以再放6个单位。看看这边还能不能再放一只极限时钟啊？我能不能把极限时钟塞好塞满，它的价值拿好拿满啊？看来是没办法。好，那就是全部都给他塞未来黄金未来。黄金未来时钟人，他的射程是100，然后他催眠的几率呢，应该是会高于未来时钟人的吧？应该啦，对我自己也不大清楚哦。现在呢，这个更新之后有这个 Key Bus 可以看，我觉得还蛮不错的。你知道这只单位之后，就可以看到他这只单位所属的 Key Bus 大概多少啊？这边放一只，那我就先把这只升满吧，冲冲冲冲起来！有有有有。然后20000到的时候，我就再继续把它升满了。那待会呢，就是各种加速升级环节啊。啊，当我摆满之后，我现在还有三只可以摆。然后当我把这只黄金外时钟人升满之后呢，我们就要来开始加速啦。啊，有了，有钱了。好，剩下三只我给它摆一下。我找个位置，这个位置不错，风水不错。然后这边还有再放2只。哎、欸，他怎么不给我放？没钱了吗？啊，这里好，放完，然后这边再放一只，放在这里，可以了。我觉得很完整，这个队伍已经形成了，我们的时钟大队，没错，时钟大队已经开始形成了。好啦，那我们现在到100波之前呢、啊，我们就先跳过，我们先开始各种加速啊。A few moments later， 嗨，各位，我们现在来到100波了，我们已经把所有的。黄金未来时钟人、极限时钟跟我的泰坦粉丝全部放满了，来，大家看看成效如何？哦，你看，哇、哦，这边要的是被我打死的，但有很多的血量比较高的，全部都是被催眠打死的。这一招在我们的无尽模式也是相当的好用啊。不过还是老话一句啊，我们来看这只王，来，他现在血是100嘛，我们看他什么时候会被催眠。这 DJ 射手2.0，哈，瞬间催眠。哎，不过我还是要跟大家讲啊，这个作者好像是有写出一些是完全抗晕的角色啊，例如幽浮厕所啊，这只我知道是被完全不抗晕的，完全不会被催眠的、啊。然后呢，刚透过我们的徒弟们知道说，如果你们是未来时钟人的这些玩家啊，你们只要大概到50波啊，你们的这个未来时钟人应该已经全部都升满了。然后大概到60波的时候，你就可以把你的所有的前塔卖掉，然后把所有的时钟全部摆出来哦。那这是我觉得我们这一场呢，算是这个为这个初学者哦，有这个钱买这未来时钟人的这个大福音哦。那当然大家就说，哎，不公平，小光，你有带这个极限时钟跟黄金未来时钟啊？那相信也有些观众是有黄金未来时钟的嘛，我看到一些留言是有你们有这些黄金未来时钟人跟极限时钟啊，那就是中等的等级二的有未来时钟人跟黄金未来时钟的人呢，可以知道可以这样配。然后呢，我们有这个极限时钟的高级玩家、啊，你们就可以像我们这样子玩哦。我们这边呢是这样的战术啊，我先找好三个徒弟，他们全部放完嘛，他们最多只放一只迷音电视人跟一只电扇。好，如果你们没有的话，就放一只迷音电视人就好了，其他全部都放我们的黄金未来时钟人跟未来时钟人就好了。那就要有一个人当队长，像我呢，就会请一个人帮我按跳过，有没有？那我自己来控。哎，我觉得时间差不多了，我就可以帮他按自动跳过。
哦，然后去 一波一波的去控制啊。那如果你们里面的玩家有等级时像我这样可以跳两倍速的，那更好哦，比较不会浪费时间哦。不然你看我现在呢，其实已经打了，如果是限时的时间，我们已经打72分钟哦。不过我们又开两倍速，所以现在只有大概打了大概半个小时啊。对对对，那你看我们这样子打就还蛮不错，而且我们现在有这样的阵容呢，就是如果这个单位冲过去了来不及了，我们就先请未来时钟人先开10秒，然后这边再用黄金未来时钟开20秒，再用我们的极限时钟开30秒，所以将近有1分钟的暂停时间啊，好，来弥补我们的问题啊。好，我们现在这样打着已经来到105波了，各位哦，我是觉得没有办法打进榜啦，大家如果说哦，我想要这样子梦想去打进榜可能是有点困难，但是呢各位你们看，一般来讲我们以前的这个4个人的无尽难度，即使我用我最强的这些极限时钟啊黄金未来时钟打进100波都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但是你看现在他们只要带未来时钟人，我带这些时钟单位，他这催眠效果实在是太强了，我们真的没有想到它催眠效果，我们的催眠等于即死效果啊！哦，我们不是想要依靠它催眠后的这个赚回去的血，而是啊，我们极易的血量呢，被我们这样锤几下，突然就没了，突然就软掉。你看，突然就软掉了。你看，催眠5下哦。你看，如果我们平均一支大概5-10%好了，假如我们的未来时钟人是5%的这个催眠几率，那我们的黄金未来时钟10%，那可能我们的极限时钟大概15-20%、啊。那你看我们这样锤个几下，大家全部都被我们催眠，太爽了！你看 ，Oh my god！ 哎呦，火箭来几个睡几个，哇、哦，完全我可以直接再跳一波哎！哇塞，你们想象109波，我们就这样直接跳2波让他们来啊 ，Michael Jackson 来啊，你来啊！你就来嘛，哎、欸，全部催眠啊 ！Michael Jackson 直接为我跳这个嘛月球漫步啊，哎、啊，全部锤回家，哎、欸，全部锤回家哦！来，我们最怕的是这个南瓜，我们南瓜血又大又厚，哎、欸、哎，那、欸啊、他人呢？没了，超扯，110波了，完全没有压力，你知道吗 ？OK， 我们等一下呢，我记得好像到130波之后。就会开始看到一些不会怕晕的，不会怕催眠的角色啊、哦。但到目前为止呢，我都还是可以很勇敢的给他按下这个自动跳过啊。啊，来啊，来啊，骨架厕所，骨架厕所最喜欢被我们催眠了，最想要成为我们正义的一方了，对吧？来来来来，你们都来，你们都来，来多一点没关系。你会发现他们就慢慢的消失哦。哇，说真的，这个叫真强啊！我们当初说什么更新是削弱大削弱，我们真的是小看他了。我们因为很多高手呢，也都觉得说这5%其实才削一只，怎么可能打得赢啊？你看，好，我们现在呢，是不是觉得有点紧张？是不是应该要按一下自动跳过了呢？我现在故意不按啊。好，等一下呢，我们来跟我们的徒弟讲一下啊，用李光来做代表好了。妹妹，如果等一下呢？有单位走到哥哥这个位置的时候，你再按10秒钟的时间暂停，对，没有问题。在那之前呢，我们都可以靠我们的催眠全部催回家啊，什么爪厕所啊，哎，骨架厕所、啊，南瓜直接回家家喽，老板厕所3.0回家喽，回家回家，极易都回。回家回家啊！那对了，有应该会有观众说奇怪，小光，你今天的麦克风声音音质怎么有点不一样？我今天是在楼下用笔电啊，然后有用这个不错的麦克风啊，但不知道为什么笔电的音效卡好像不大给力啊啊，然后听起来就会有点好像音质有点差，但是其实我现在麦克风是好的。哦，我的钱已经29万呢，113波了，哦，破坏者天体厕所都直接帮我们。挡住这个敌人啊，太夸张了！来来，我们看一下透明厕所，哎呦，透明了，好像不会被打到哎、欸，没有，照样被打回家。哦，1亿的骨架厕所直接回家，哎，都回家都回家，吼，114波了，哇塞，我们到底能打到第几波啊？各位，你们觉得有没有办法到130波啊？我觉得可以超过130波吧，有没有可能？啊、哦，我不知道你们预知怎么样了、啊，我觉得130波应该是有机会啊。我们到目前没有感觉到任何的难题啊，哦，目前很舒服哎、
我还想再自动跳过一次啊，直接跳了。好，115波 ，OK OK， 直接跳，直接跳，哦，太爽了。好啦，那我们这边就直接加速啊，等到我们真的看到有那种，画面中有一只完全无法被催眠的单位的时候，我再停下我们的自动跳过。好，这边我就开始加速啦。来，各位，我们真的顺利的来到130波啦，超级扯，130波四个人的难度真的不是一般人能打到的啊。你们平时开那么多角色有办法在130波带四个人打吗？我觉得我是没办法，以前是没办法，现在可以了。 OK， 我们现在看一下啊，我们现在130波 OK 来了。兔子厕所，我们待会打得掉，能不能催眠成功啊？他的血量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亿十亿十二亿的血量啊，好像没办法催眠。好，我们的兔子，我记得兔子好像也是个没有办法轻易催眠的角色，但是我们的伤害其实还是蛮高的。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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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他的吹掉，嘿，对对对对，其他的吹掉，只要他不吹就行。好，没关系，来开暂停。哦，有了，有有有有有，我们可以这边大家一起集资锤他。好，我再开一次，哦，帮你接好接满，然后这边再开一次啊，来来来，先把他们血量打残啊。哇，但是我觉得130波可能要有像我这种极限时钟才有机会啊，好，要只有高级玩家才有机会，因为你看我们这样子极限时钟这样砍下来，他伤害这只是要吃伤害的12亿，我们到底砍不砍得完啊？砍不完，我要开另外一个大绝啦。哎呀，看来是真的要把他传回家了。等他超过这个地方的时候，我就按我的首领时钟把他传回去啊，希望他能在传回去之前就被我们打死啊，这样我就可以不用浪费首领时钟的一个技能。OK， 12亿，我们这好像可以顺利的打死哦。不过呢，各位，如果你们是只有未来时钟人呢，你们可能就没有办法打到这个地方啊，因为这边就变成是要吃我们的攻击力啊。我们攻击力现在是超强啊，极限时钟还是没有这么容易就直接退出了这个游戏舞台啊，他好歹也是极限单位第二强啊。OK OK OK， 打得完，他剩1亿了，是1亿5千万，1亿4千万，我们的伤害很高很高啊，直接把他融化，哎，融化融化，可以130波，我们要过了吗？打死，有，我们不用按暂停了，他要死了，可以催，哟，过关了，我们到131了，哦，这是很惊险哎，但是这样子也帮大家辟除一些谣言哦，大家以为说会不会催眠单位什么都能催眠，然后就是作者其实是有设定一些防催眠的角色啊，但哦，目前有一个万圣节的角色呢，哦，我不太清楚啊，吸血鬼听说也是能催眠的单位，我看了那下作者上面写说所有厕所大概 10% 的几率，所以所有的厕所是包括刚刚没有办法催眠的那几只吗？还是其实它跟我们现在黄金未来时钟的一样，催眠不了这些角色呢？各位，如果你们有吸血鬼的朋友们，赶紧去做测试啊！或许如果真的全部都能催眠，你带个4-5个朋友都有这个吸血鬼摄影师，好，全部把它放满，搞不好这进入100名的榜单就是你啊！搞不好这个恶魔电钻就直接交付在你的手上啦。哎呦，我看一下哦，现在132波，目前这样锤起来哦，很舒服啊，只要不要出现关键人物哦，允航厕所不要出现哦，这只允航到底会不会被催眠哦？这边有一只不一样的哦，这边有一只允航，好像不是说允航都不会被催眠哦，有些允航是会被催眠的。 OK， 我们这边火箭厕所很顺利的成为我军啊，可以吗？可以吗？有，越来越少，越来越少，他们
走着走着，所有人都背叛了他们，然后这边的允航在这边绕圈圈啊，回家了，全部回家，连他也回家了，所以不是所有的允航都可以，都会防催眠啊，像刚那只就没有防催眠了，只有特定的角色防催眠。好，现在133波，好，我们这边稍微加快。A few moments later， 各位137波出现我们讨厌的家伙了。妹妹可能需要你的啊，来按下去。60秒，你还有60秒吗？哦，我也是剩60秒，那我可能要先按了。来，好，这边我先按一下20秒的，先锤，先锤，先锤。OK， 这边交给你们的未来时钟人，然后这只就交给我们的极限时钟。OK， 哇，我们的老板厕所没有被顺利催眠回家，怎么办呢？能不能移到这个位置的时候，我直接开？我们极限时钟的还是可以不用开，到底要不要开呢？要吗？我要开喽。先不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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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开，我开，我开，交给我开。好，如果还是不行，你就开了。OK， 后面的全部都已经全部都催眠了，只剩他了。好，妹妹，结束之后开一下。哎、欸，不要不要不要，妹妹留着好了，妹妹留着，感觉未来好像还会有，好像打得过，好像打得过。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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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7亿啊，可以吗？可以吗？打得过吗？8、7、6、4、3、2、1，吹掉！哇哇，好危险哦！138波，好惊险啊，各位，超难打、啊。接下来感觉越来越离我们的胜利啊，越离我们的失败越来越近了、啊。OK OK， 现在138波，每一只的血量都是几亿几亿起跳的。不过我们催眠流就是没在管你这一招的，没管你这一套的。哦，这么多火鸡是吧？还没扫就全部被我们催回家了，催催催催催回家啊！呦呦呦呦呦，火鸡扫不到半次就被我们催回家了。来来来，再是故障厕所也全部给我回家，故障厕所全部乖乖回去。哦哦哦哦哦哦，哇哦哦，有了，全部回家。139波，我好紧张哦！头盔老板厕所有了，冰这个冰架最容易被催眠哦，冰架是被我们这个催眠率最高的角色，完全不用担心冰架角色。我们要担心的是允航啊，允航是最麻烦的啊，南瓜也是很容易被我们催眠，我、哦、完全不用担心。140波哦，各位140波了，接下来140波要出现的王是哪一只啊、哦？我现在好紧张。OK， 我们第一次啊，我们这样四个人达到140波啊，有没有办法撑下去啊，各位？这是我们现在是承载了各位观众的希望哦。OK， 这边出现了一些货物，货物厕所也是照样把它吹回家。完了，来了幽浮，幽浮出现了三只幽浮，王还没出来，妹妹需要暂停啦。啊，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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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了完了，这个血量太多了，8亿，我觉得这一波有点危险，对，这一波看起来是有点危险了，我好像觉得差不多要止步于此了吗？其他单位都打不到，我们就只光打这一只允航，我们就打不赢了啊 ！BOSS 来了 ，BOSS 有5亿的血量，能不能把 BOSS 吹回家、啊？若 BOSS 吹回家，这只没有吹回家，那我就认了。来，我们看看 BOSS 现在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亿5亿的血量能不能顺利带回家？而且140关的王是5亿的血量，这边的幽浮竟然8亿啊！我现在只能传一只回家，现在传完应该就是没了。到底有没有办法消一只也好？拜托了，这一只把它消掉。哇，妹妹的时间是已经结束了，对，用完了。哇哇哇，那没办法了，各位，我直接抓一只回家。来，我们现在全程跳过了，来，勾着全程跳过，我们看现在1-1啊，看能最后混到几波啊？啊，这边我已经没办法了，时间暂停也用完了。妹妹，如果有时间暂停就给它按下去，如果没有就算了，没关系，我们给它跳140波，哎、欸、哎、欸，我们把王吹回家了。
王143波的王是可以吹回家，就是这两只允航吹不回家。143波，我们要结束了。Oh no！ 哦，他是算我们139波。哎，各位，总共我们过了139波，你们有猜对吗？各位猜对了吗？139波，我觉得非常的不简单啊！我们这样打下来，我觉得很厉害了。我跟我妹啊，还有我们的这个九烟啊，就是我们刚刚的那只乌萨奇，还有我们这边还有一位叫做卡斯基啊，就是刚刚那个长得很跟我妹一样可爱的那个女汉子哦，我们四位呢这样打到139波，我真的是觉得值得鼓励一下。哎，各位，那你们看完之后感想如何？有没有想到新的可以破解这个无尽模式的方式啊？你们要怎么带会比较好呢？知道可以催眠了，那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哦增加你的武力，把那些没办法催眠的干掉，然后剩下全部用催眠的催回家？哎，各位，140波的王是可以催回家的，对吧？允航只要能杀掉，什么都容易了吧？好啦，各位，那今天呢，只要达到8888观看，我们就要送出五只未来时钟人哦。现在这只未来时钟人已经变得超强啊，我觉得价值应该有大大的提升哦，直接送给大家啊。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如果你们想看到其他什么样的系列，或者是小光发现什么样的 bug， 记得在下方留下你们的感想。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我们下部影片见，大家拜拜。拜拜。